所以你必须要有一个认清真理笃信的力量，你要引导你自己要有这样的智慧，一步步的提升。哪怕是你现在还不能够有某种的 100% 的了解，但是你也希望借由你在练习心法的过程中，让你的心再静下来，智慧提升，然后很多的这个过去不知道的一些事情，就慢慢的把你的这个智慧开始开启，然后让你能够越看越清楚的这个信心和决心你要有，是不是？要不然你到现在人世间的系统，你要看清事情很难了。现在的人大多都是讲，应该都是讲利益与否了，是不是？要讲什么以前什么德高望重，什么登峰亮节的，这就比较少了。好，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这种磁场里面，你没有自己的一股力量去做提升，这股清流一直的提升自己上去，你很难呢、很难真的能够一鼓作气的提升上去。所以你要扮演什么样的角色，你要会扮演了，对不对？你要跟着社会现在的系统走，就会让自己越来越乱，越来越心烦，是不是？你说你每个礼拜看礼拜天的报纸广告，你今天看了这个 JCPenney 在这个 promo 这个衣服，是吧？明天看到 Macy 在 promo 那个衣服。如果你知道人世间，我们一生能够穿几件衣服吗？买那么多衣服来干嘛？你不能想破，是吧？你就会每天忙得很，是吧？啊，我最近忙得很，忙什么？哎呀，到处走走，到处逛逛，逛什么？买衣服。这是一个比喻，你懂我意思吧？而你买来衣服，你这辈子能够穿多少？是不是？如果你赚钱，没有钱是万万不能。你有了100万、200万、500万，你有了500万跟5000万，差不多了，是不是？你又不准备盖医院，要那么多钱干什么？是不是？所以，当你能够有这样智慧认清的时候，你就能够在现在复杂的生活中开始比较简单的。你在看到这个报纸广告，哇，今天这么便宜的衣服啊，这么好的牌子一件才9.99块，不错，但是我不需要，感恩，你就没那么忙了嘛，是不是？你没那么忙了，你生活步调不会那么紧张了嘛，是不是？然后你以前可能为了赶场，这边赶那边赶，是吧？有些公司不是早上什么中午1点以前什么什么什么 special 的 promotion 吗？是不是？有些人他不是买不起，他就喜欢搞着那个紧张兮兮的，你知道吧？觉得这种很爽的感觉，这种是个人的逻辑，是吧？那现在也不用了，所以你就不用太紧张了嘛。只有你把自己的脚步放慢下来，你能够给你自己一点时间静下来，你才会开始发现你拥有你自己灵敏的空间。哎，很奇怪的，一忙啊，一昏了，你什么灵敏不灵敏，哎呀，再说吧。但是你有这样的环境，这样的火候，把它静下来，静坐也好，是吧？你说你心法还不行，静坐深呼吸也好，好，你的智慧，哎，就觉得自己还好像轻了一点，很多东西哎想不清楚的，哎，这一刻想通了，那这也就是一种熏陶自己，是吧？慢慢的，当你今天进步一点，明天进步一点，后天进步一点，一个月以后，你的朋友就说：“哎呀，你完全变了一个人，变好不是变坏，是不是？变得有智慧了。你不像一个月前你的
那个你是吧，那么俗气啊，那么的觉得万事万物都是你最大，是不是？这一刻，哎，这个月没有擦这个名贵保养品，怎么反而看起来更好、更漂亮？那个就比较厉害，是不是？会不会达到？会啊，不是不会，会、啊。是不是奢求？不是奢求。好、哦，你看大陆，不是一个20岁还是几岁的女的，一夜之间变成像60、70岁的老太婆，有没有？有没有看到这个在 Facebook 上面传的？那总不是假的吧？是不是？他自己也不知道什么一夜之间会变成那个样子。所以你要想到一个问题：这个老和年轻的外表，它里面有某种东西在 control 的，而人间的文明到这一刻还不知道，你知道吧？所以当你慢慢的哎，脑筋静下来的时候，你也认为这个是一个对的事实，你就会发现很多的东西的追求已经不是在你原先的计划跟预期的过程中那些本来你认为可以达到而真的能达到的，而是现在可能要用另外一条路让你能够早日达到，对不对？虽然年轻的是不是，那可能用另外一个方法更容易年轻，是不是？返老还童，是不是？